生了。吧，水烧开了，咱们煮面条吧。这把面条还有这么多呀，还可以吃好几顿了，实力也相当之强大。不够啊，再来一点。搞里头，好，差不多。多吃点，太饿了。上次买的几个小米辣就烂了，能顺利干的话就干了，它的温度湿度太大的话，它就发霉就烂了。还有这几个可以吃。今天外面下了一天的雨啊，没有出去买菜，家里有坤坤蛋，还有个小番茄。咱们吃小番茄炒坤坤蛋，来煮点面条吧，美美的吃上一次啊！哇，直接搞2个坤坤蛋了。洗一下吧，咱们也是讲卫生爱干净的人，咱们也是。大哥，今天没坤坤肉给你吃啊！回头天晴会出去给你买坤坤肉啊。面条煮熟了，我们给它搞起来吧。看看熟了没有？香了不谈。我们给它加点地沟水，吃凉面。这个不要黑色的，不要介意啊，这个是黑胡椒啊，不喜欢的可以不放啊。兄弟们，锅烧热了，咱们把这个83年的地沟油搞里头。油热之后，把这个坤坤蛋搞里头。
点个心。Hey boys and girls, listen to me. I wanna tell you now that tonight we are all inside a groove, and I feel so cool. 番茄高丽 We don't reach your pool, but we belong together. 炒米辣， Yeah, you can bet my friend. 蒜末高丽头。 We are perfect tonight. Here we go. 再把这个面条搞里头啊， 番茄盐搞里头啊，小臭臭搞里头，鸡里太没搞里头，海椒面搞里头。 Set me free. I don't need it. What you did to me is too wrong. Make me stronger. Make me stronger. 把空调打开。 兄弟们，今天又是好的一天了，直接开旋吧，直接解除。香的吧就不谈了哟。兄弟们，走你！ 走你！么么哒！祝兄弟们每天也能吃上坤蛋哦！根本不够吃。我好像从来没有把一件事情给做好过。这一次，我想专心做好一件事。
我还年轻，是苦趁现在。